周杰伦人气歌曲 MV 打卡东京，引爆一轮旅游地产热潮。凭着周杰伦的无敌人气，说好不哭歌中的麦吉奶茶店，女主角打工的店就在元素的麦吉店，很多粉丝因为周杰伦的推荐去打了卡。麦吉奶茶品牌以充满特色的品牌视觉设计和独创的奶酪奶茶饮品在 INS 上走红，成为超高人气的茶饮品牌。麦吉奶茶口感好，颜值更高，不仅很多网络红人和吃货都去打卡，就连周杰伦都会去专门喝一杯奶茶。麦吉舍弃一般手摇饮店的传统模板，反而找来年轻艺术家在墙面尽情发挥创意，将水泥墙面、白色浪杆与木质吧台结合，透过不同角度手写体的品牌名称，以简单的英文单字点缀，配上温暖不刺眼的玻璃黄铜灯饰，以及品牌 logo 超级可爱的小狗插画，光空间就让人想先拍个100张打卡照。